伊若伫非洲奈及利亚，昨昏是发生油罐车并车漏油爆炸意外。附近的民众是随走去油罐车的四周围去扣油，铁底流出来的油尾啊爆炸，造成即马严重的死伤。上无有147个人死亡，上百人受伤，而且死伤的人数阁会继续增加。规头家钻油，大火烧袂停，就让知影这台油罐车伫咧弄着冰车时阵，冲击的力量有偌大。意外发生了，真侪人摕着桶啊管啊要去渗油。警方北警告讲，卖挖运，而且封锁现场，不过人愈来愈多，无法度控制，尾下就发生爆炸，造成重大死伤。真侪死者正用手机、手机砍掉的，避免规身躯烧甲乌草搭的情形，互人看到。救援人员甚至伫咧离事故现场更较远的所在发现真侪尸体，初步看来可能是身体捣毁了，走来者想要喊救人，不过火无拍花，也是小事。They only see what they stand to gain, as in trying to scoop fuel and make money out of it. Maybe as a result of the economy hardship, that's the only opportunity they have. 这台油罐车是15案，经过北部直接外州时阵失去控制并车，驾驶无受伤，已经被拘留调查。在这个非洲人口上多的国家，油罐车行的路无保养，真侪空，车也无定期保养维修。常常发生油罐车并车爆炸意外。虽然奈及利亚是非洲上大的石油生产国之一，不过产车的问题真严重。百姓因为生活成本一直起，日子真歹过。汽油对因来讲是真罕，搁真珍贵，而且自从去年政府无搁再补贴燃油了，汽油的价效起6倍。所以民众若看到油罐车并车，常常冒着性命的危险要去缺油。根据官方的资料，2020年发生1500件油罐车事故，超过500人死亡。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。